整台 Kiki Coco 只用5年的滚筒。还没有这种沙沙粉，只有刚那些沙沙粉。那就是走水愈走愈侪入去啊，因为你汤啊，以汤啊来报表是在辛辣嘛，辛辣它会贯穿2颗轴承，今天你拉这很夸张。在转的时候太重，它会偏窄，偏窄的情况下，你得招旁对水。哦，对，这样。因为那个芯贯穿2个轴承，那到了偏窄的话，水就进去那个轴承里面。看一下轴承生锈的有多严重。换完之后的声音安静很多，真的不要再洗被子了。关注跑跑柴洗人，记得按赞、留言加收藏。